白萝卜加益宝，清热化痰又止咳。入秋之后天气转凉又干燥，不少人出现早上咳、晚上咳，喉咙又干又痒，喝水也缓解不明显。那可以把白萝卜搭配不同食材来对症调理，先点赞收藏好，免得要用的时候找不到了。如果出现咳嗽、咳白痰、流清涕还怕冷，这多半是风寒咳嗽引起的，可以用白萝卜、生姜、葱白一起煮水喝。那感觉咳嗽频繁，痰又黄又稠，咽喉肿痛有异物感，这多是风热咳嗽了，用上白萝卜、蜂蜜、枇杷叶煮水。有些是有嗓子又肿又痛，嘴巴干又想喝水，还干咳少痰的情况，用白萝卜加梨加川贝煮水喝。你都记住了吗？